你看这位黑人老哥，刚在沙滩上晒完美黑浴，就来到淋浴区洗个小澡，这洗着洗着就遇上个宅种，趁着黑哥在冲头，白衣小哥他不讲武德搞了手偷袭，给黑哥又加了点料，这好不容易冲干净了，这个宅种他又来，你是不知道死字怎么写是吧，真就不怕死呗。那看着啊，我寻思也没用洗浴液洗呀，咋就越冲越多了，这黑哥他接着冲，今天说啥也得把他冲个精光。这个宅种是真的狗，又来来回回整了几次，这黑哥身上的泡沫都能吹泡泡了。我跟你先不是这些哦。哎，黑哥你咋想起了厕所刷子呀？这玩意儿可不是这样用的呀。这洗来洗去皮都给整秃噜了，还是没洗干净，黑哥怒了，跪在地上梆梆就是两拳。咋就洗个澡就这么难呢？这黑哥也是头铁，又回去洗了，这个狗宅中又上来给挤了两下子，可以看出我们的黑哥已经快疯了。这左右互搏拳法，周伯通看到直呼专业。这咋还用起狮吼功啊？我们的黑哥拿起地上的洗发液看了一眼，擦，他妈的霸王是吧？看老子不摔死你！哎，黑哥貌似已经找到了那个宅种，来小子，看我逮到你个狗东西，不给你一套 AJW 外圈光。你看他们两个快乐在夕阳下奔跑，是不是我们市区的青春？又是阳光明媚的一天，小哥开着滑板中的法拉利来到沙滩洗澡，先来亮亮我的腹肌和胸肌，妹妹们往这看看，哥帅不？算了没人看，我还是接着洗吧。只是一个宅种偷偷地跑到墙后边，咋又是你这小子？好了伤疤忘了疼啊，黑哥没给你进行爱的教育啊，你还敢上来？一点都不客气，直接给了一下，显然这老哥比上一个黑人老哥暴躁，现在就无能怒吼起来了。老哥嘴里不停地念叨，今天不用你的水冲澡了，我用我自己的水看能冲掉不。这烦人的苍蝇又开始了，这今天是咋了？就洗不干净了呗。看把老哥气的上去就是一套咏春，我操，这他妈是咋回事，都快洗一年了。看把老哥给急的，此时老哥心里有一万个操你妈在奔腾，真是离谱，他妈给离谱开门，离谱到家了。我今天就要看看你这水龙头里装了多少飘走，能一直冒泡沫。 Holy shit， 这次不让我回家了是吧？再给你加点料，毁灭吧，赶紧毁灭吧，累了。妈妈呀，快来救救我吧，孩子出来吧，看把孩子折磨的，快来老哥跟我拥抱一下，让你感受一下我的快乐。原来是你小子搞的鬼呀，拥抱个锤子呀拥抱。你知道老子在这里冲了多久吗？你知道我这短时间是怎么过来的吗？你让我原谅你，看我不把你的狗腿给打断。今天大块头和小恶魔骑着心爱的小摩托来到沙滩上偶遇美美，车停好了，那就先洗个澡吧，香香的好把妹儿。此时我们来到上帝视角，这不白人小哥吗？又来作死了，前两次没把你小子的臭毛病给治回来是吧？这次还叫上了帮手，这就是洛圣都吗？人都不怕死的，这小伙又开始作案了，往大块头身上来了一下。哎呦我去，我这身上咋多了点泡沫？我寻思我也没听泡沫呀。此时大块头盯上了小恶魔，是不是你小子看不起我，正面干不过我，背地里搞我？
小恶魔也很无奈，我根本摸不到你，难不成让我跳起来打你小子的膝盖？你洗洗也好，洗成白针，这样我以后晚上找你就不用搞得跟捉迷藏一样。大块头表示，除了你还有谁这么无聊？你还别说，还真有两个宅中做这么无聊的事儿。不过我们的整人小哥现在遇上了整人生涯上的瓶颈，那就是这小恶魔的个子太矮了，洗发水根本流不到他的脑瓜子上。难道这就是传说中的身高优势？我要找个东西搞到他身上。你说巧不巧，这看好有一个假狗屎的架子，这可太损了，山上的笋都被你们夺完了。哎呀呀，这回能跑了你？看我不给你安排的明明白白的。一个字，绝。来来来，给我拧开，让我也冲冲。我这咋洗着洗着咋也起泡沫了？你买的啥洗发水啊？这样洗太慢了，洗完美眉都走了。看我的绝招，疯狂大摆头。哎，好像有点作用啊。大块头你也试一下。小恶魔，你这啥玩意儿啊？咋还越甩越多了？我来看看，把水龙头开开。你看这大块头一直甩头，可把小恶魔给气坏了。一旁的小恶魔已经发现了，这两个狗崽子开启了疾跑，追着就是一顿口吐芬芳。奈何腿短，这咋还绊倒了？你兄弟呢？不会还在洗吧？这咋还和大块头勾搭上了？还摆个 pose， 我捞啊！关注我，下期我们接着拍。